张的，该怎么办才好呢？让你从鱼干女变成韩系小姐姐。好嘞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妮娜。大家疫情间过得好吗？是不是有人跟我一样待在家里顾小孩呢？因为我不能出门嘛，不能出门就不能去发廊用头发。然后有时候呢，就是我经纪人会跟我说，哎，等一下要视讯会议哦，或者等一下要拍一些小影片。我就想说，天哪，我真的超慌张的，该怎么办才好呢？今天呢，就要跟大家分享十分钟上半身美丽术，短短的时间内让你从鱼干女变成韩系小姐姐。其实我之前就分享过了，然后像我自己呢，是头发长期有去烫头发跟染头发，所以我自己都会用橘色的，用完真的会觉得头发很柔顺，然后很有光泽，而且是很轻盈的那一种，它真的很好用。然后呢，它有另外一款是蓝色的，那比较适合喜欢再清爽更轻盈一点的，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发质去做挑选。然后你不要看它这样子小小一颗，它其实里面呢、一颗就有富含很多的抱枕因子。像如果我突然要见人的话呢，我会着重在腮红跟唇膏的部分，加上去的话脸就会比较有气色。那如果我有多一点点的时间的话呢，我就会沾眼影，然后我会用手大范围的涂上眼窝，就会让你的整体看起来比较有精神。如果我赶时间的话呢，我就会挑选这种一件式的洋装，这样就不用特别想搭配了。十分钟上半身美丽术，大家都学会了吗？大家呢，是不是对自己的化妆品还有外出服越来越陌生了呢？赶快学起来，华丽的回归吧！